起来，我自己看。你自己看。我问你，一加一等于几？二。这是我的天哪！你怎么一加一就等于二啊？别吵吵了。我就是心里郁闷，我想倾诉，我憋屈。你还憋屈呢？你还有我憋屈啊？我这都要憋绿了。你也憋屈啊？废话，那你坐那儿，我听你倾诉。你心怎么那么大呢？正好我跟你讲讲这个小土豆的出厂设置，还有它的使用规律啥的。行了行了，跟我有啥关系啊？这你看不出来啊，他喝多了找谁跟谁倾诉，刚才不光跟我倾诉，还一个人呢。谁呀？我可不能出卖我的大姐夫，我告诉你这个人大姐他都不认识啊。钱小芳干什么？不是我说你，你说我，你不管他喝多还是没喝多，你也不能抱他呀。我跟你说这一点，你就得向你大姐夫学习。你大姐夫是死了心的跟我上西天，我就给他找个女儿国送给他，他都不抬眼皮，顶多眯缝眼儿。哎呦大姐，你哪来的自信呢你啊？赵刚子是你说的那样吗？是。好，行，好，是啊。哎呦媳妇儿，来来来，你一架，你一架啊，来来来来，是啊，你们两个，哎，委屈委屈，到那儿躲一会儿啊。干啥呀？马上你们能就看见那谁跟那谁是怎么回事。来来来来，在这儿待着啊，看好了啊。哎呦，来了来了啊，来了啊，注意看啊。哎，来了来了，我来了我来了。哎呀，顺风啊，你怎么不管人家呢你啊？哎呦，我管不了啊，我这个肩膀有点窄。怎么窄不窄的呀？来来来，水来了，小王喝水吧。不要。怎么的？我要变出来。哦，变的，变，变。哎呦，你看看多浪漫呢啊！哎，你跟谁说话呢？我跟你说话。哦，跟你继续，来喝水吧。拧开。哦。啊、喂我。不好啊？怎么不好啊？好，好，大姐夫，你看他都喝多了，他自己喝水不都洒一身呢？喂喂喂喂喂，行，来来来，来张嘴啊，小心啊。嗯，怎么样？好了。不喝了？哎，别别别，不喝了。怎么了？你这么喂不行啊你？怎么喂呀？不，你得抱着喂啊。我为什么抱着喂呀？你不抱着喂能行吗？他站不，你喂抱着喂。我不能抱着喂，我抱着喂干啥呀？我又不是喂奶，我抱着喂他干啥呀？哎，不是，你等会儿吧你啊，小黄妹妹，真好，小你是不是刚才倾诉来着？嗯，哎，你是不是靠在他肩膀上倾诉来着？舒服。哎呀。哎，大姐夫，你别愣着呀、啊，人家都舒服了，你不抱人家一下？不用，他都舒服了，我还抱啥呀？大姐夫，你太不善良了，他都舒服了，你就抱人家一下，怎么了？他舒服，我也不能抱他呀。人家向你倾诉，你抱人家一下，怎么了你啊？我不能抱他，我这一辈子的拥抱只能留给你大姐。小土豆，哎、他没抱我，是你抱。哎呀，不是你抱他了？你等会儿吧，你啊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小黄妹妹啊，来来，我再问你一样，我再问你一遍啊，哎，你刚才是不是晕了？没有。怎么没有啊？你刚才站都站不住，你是不是这样来着？你别晃我，太晕了。哎不，哎哎，大姐夫，来来来，你刚才站不住了，你把他抱住啊。人家站得挺好的，我抱人家干啥呀？你必须得抱住他呀。我为啥抱他？他站得挺好，我没抱。他说你抱他了。我没抱他呀，我刚才是这样的吧？啊、你走了以后嘛、啊，我就让他给他，哎，他不要倾诉嘛，我给他肩膀，他先窄、啊，我给他胸膛，是不是？来来来，你是整成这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舒服，反正我们倾诉嘛。啊，他不容易，我也不容易，我也是活的憋屈呀。什么？钱呀？刚子，钱顺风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你行哈、啊。
怎么回事？你俩怎么在这儿呢？你真行啊！你真当我不存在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在勾起他俩的回忆。从头至尾给我演一遍呢！真好，这次你坚持住了，没把自己搭进去。什么搭进去？怎么回事啊？不是，你俩刚才是不是在后边偷听来着？钱顺风知道不知道？顺风啊！哎，你是不是又坑你大姐夫呢？你啊！你这么坑我不行，俩人在后边，你就这么坑我，你怎么老让我抱他？你这么坑我，我跟你说你不行了，你天地良心呐、啊！街坊邻居们都可以作证啊，我坑他了吗？坑什么坑啊我？我把自己都装里边了我。不是你这么坑你大姐夫可不行啊你啊！媳妇儿，我跟你说清楚了吧，这小黄妹妹冲我倾诉呢。可拉倒吧，她咋不找我倾诉呢？啊，你长得比我好看呢。凭什么找你倾诉啊？你请人大姐吧。听大姐夫说，这个他说的对，他是找咱们倾诉来的。他不光找他还找我倾诉来的。他呀，现在哥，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啊？看见了吧？他喝多了。心里边指定有难受的事儿，这个时候他最希望别人能够倾听他的倾诉，咱要是不管他的话，搞不好还真不一定干出点啥事儿来，得帮他一把，你们说是不是？对。这样，今天晚上咱们四个人都别睡了，把他背回咱们家去，咱们可地儿的倾听。嗯，行行，好不好？钱顺风，哎，赶紧把他弄家去，快！你不怕我抱他呀？快点儿，别磨叽。你哥这会儿有他的理了。你说我真是活得憋屈呀、啊！对对对，小黄妹妹，来，咱回家憋屈去啊！哎呀，来来来，宝贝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呀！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哎，起来吧，我来背不动。啥叫你来呀？啊，我得背着他。说，你只能背我，这事还用你呀、啊？快点快点，你来行吗？大姐，这后背都是你的，来，上来！哎呦，我啊！我的妈！关键时候还是我老婆好使。舒服舒服，宣乎宣乎吧。我们上哪去呀、啊？小黄妹妹，你往这儿看。哥、啊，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我有车有房。不是，大姐夫啊，我在家里活得也憋屈，我想倾诉。你还活着憋屈，这辈子我有你这个妹夫，我憋屈死了，我还想倾诉呢。哎